叫手机末三码，一二三，稍等一下哦。请问这是您的包裹吗？对。可是这上面有个代寄跟一个非卖家的字，这有可能是诈骗呢。请问您有购买这个包裹吗？民众上网购物到超商取货是常有的事情，但稍不留意，很可能就会落入诈骗陷阱中。近期警政署携手超商一起为民众守住荷包，将超商最常见的三大诈骗手法宣导给民众，助他们提升诈骗防护力。我想反诈骗是全民的运动，也是政府部门跟市部门的一个共同合作。尤其全家在全国有4200多个营业点，那面非常广，而且消费群众将近1600多位这么多的一个1600多万这么多的一个消费的一个民众，那所以这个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反诈骗宣导一个点。所以全家这次警政署跟全家合作拍摄很多的影音短片会放在全家的各个点的一个荧幕上面来播放，而让消费者都可以看到这反诈骗的一个宣导内容，让民众都知道各种诈骗的一个手法。那当然全家的从业人员他们在进出这个消费者在无论提款或者是购买网络游戏或者是代办这个付款的时候都可以进一步的力量来多关心多关怀可以来主张让这个受骗的民众能及时他的款项能及时把它挡下来。是很荣幸跟警政署一起来合作来全民反诈骗。那我们主要有三招那第一招就是我们透过全家便利商店的所有的4200多家店里面的这种影音多媒体系统，包括我们的一个电视的荧幕，包括我们的一个企业的一个广播，然后来把这样的一个贴近消费者生活的一些诈骗情境来播放，来教育提醒消费者防范的意思。那第二个，我们也会把这样的一个信息透过我们全家的 APP， 尤其是我们会员有1650万个会员的 APP 里面去做推播，去做提醒。那第二个就是我们会教育训练我们的店员，尤其是消费者到店里面去的时候，他的一个比较异常的一个状况，那多一份关心提醒，你要注意哦，是不是诈骗？是不是你买的包裹？是不是你？那这样多一份关心就可以少一分那个诈骗。那其次就是刚刚提到的，我们有全家放心取这样的一个服务。那未来即使你收到这种幽灵包裹，那如果不是你买的，然后你可以透过全家的这样的一个线上的一个渠道，然后去申请退货，把这个包裹退回去，然后就可以让消费者即使被拿到这样的一个幽灵包裹之后，还有一个补救的一个措施跟管道。那当然在这边还是要呼吁我们所有的民众全民反诈骗，那我们大家一起来加油。根据内政部统计，2022诈骗案件近3万件，财损金额更是逼近70亿元。便利商店因为据点密集，容易成为诈骗事件媒介。像是民众在商店会遇到代码缴费、领取包裹或点数购买，这些都是不肖人士常会用到的诈骗形态。但现在就有业者积极阻诈，且不同以往，民众需要自己联络防诈相关单位。现在店员可以主动帮忙联络，并且协助退货。在 App 上也有争议包裹退货申请平台，轻松操作。消费者他收到了诈骗包裹之后，那他希望就是去做到退费的话，我们现在的这一个全家放心取的平台里面可以线上一键去做退货申请。那在这里的话就会就是阅读条款之后那同意，那你只要去输入你的托运的单号，然后再进行下一步就可以了。像我到店铺去领包裹，那店员都会再多就是提醒说，哦，这个是不是你的包裹，或者是非卖家，或者是这个厂商就是名字比较特别，他都会另外提醒，我觉得还蛮贴心的。我会在就是网购平台上面，那就是他会选择就说可以到哪一家就是便利商店，他其实 App 上面也可以看到我的包裹有没有到店，那我可以第一步就可以先做到确认说我的包裹是不是真的已经到店铺，是不是诈骗这样子。假如说遇到诈骗以前都还要自己去联动相关的日益，然后联动说我要进行退货，那现在可以到平台上面去进行退货，还蛮方便的。
那除了钱家以外，当然其他的包括金融机构啊，我们每一个金融机构啊都有相关的一个合作的一个啊这个工作哦、啊、都在进行中啊，包括了如何去关怀提问啊，来挡住啊这个被害的这个金钱。那其他的超商部分啊，我警政署也会陆续跟他们来商谈合作。我想最常见的取货诈骗有像包裹，幽灵包裹是最常见的。刚影片所呈现出来的没有订购，结果收到这个包裹，那显然就是幽灵包裹，也就是诈骗的一个包裹。从一页式的广告或者是随意的寄送的包裹来诈取民众的款项，那这透过全家的从业人员的一个一分警觉一分提醒。我们取领包裹的民众，那就可以阻诈骗提醒民众来防诈骗。若遇到疑似诈骗包裹，且物流厂商为商店合作伙伴，只要简单步骤就可以完成退货，消费者还可以清楚掌握进度，不需苦等物流厂商联系退货，缓解消费者的不安，给予实际帮助。记者问俊台北报道。